一早7点多，高雄茄萣突然刮起强风下大雨，整个水线用倒的，整个路面雾茫茫一片，民众一度手机都差点拿不稳，直呼这根本像台风来了。经过强风豪雨袭击，茄萣东方路电线杆跟路牌承受不住，连根被拔起，一旁的路树也倒成一片，双向车道一度只剩下单线道，远警也赶忙指挥交通，还好没有人受伤。只是怎么会这么严重？原来茄萣区在上午7点多，最大的瞬间阵风达到7级，接近青台等级，而同样下大雨的还有高雄冈山地区。国一北上冈山路段大雨齐刷刷的下，车辆经过溅起大量水花。另外，在高架桥也出现积水，有机车因此抛锚，骑士只好用牵的。而根据气象署统计，高雄截至早上9点40分，累积雨量前5名几乎都在北高雄，其中冈山的雨量最多，2小时累积达到67毫米，而其次呢，永安跟前镇分别66毫米跟65毫米，茄萣也有60.5毫米，南部地区发布大雷雨特报，鹿竹的鸭寮里则出现了停电状况。有人开门要出去，我就开门。到现在啊，刚才来啊3个钟头有咯。有啊，亮就出不来啊。无预警停电，有住户铁门打不开，一度被困在家里，还有睡觉业者因此延误了3小时无法交货。而台电派人员查修，发现是有树竹碰触，造成438户停电近4小时，进行检修后在10点多复电。只是这场雷雨在鹿竹湖内地区总计有3000多户停电，台电人员积极抢修，陆续复电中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